一个猫奴笔下的狗狗是什么样子的呢？一天认识一副塔罗，今天我们说可爱狗狗塔牌是之前可爱猫咪塔牌的同一个作者 Megan。那在这里我们就不赘述了，介绍一下出版这两套可爱塔牌的出版社吧。Chronicle Books。Chronicle 的意思是编年史，所以他们翻译成中文应该是编年史书籍出版社。这是一家位于旧金山的出版商。他自《爱之夏》（Summer of Love） 以来，一直致力于出版，受到书籍持久魔力的启发，也受到激发他人热情的启发，与代表世界多样性的艺术家、作家和组织合作。总部位于旧金山，据说是在一个古老的海事机械车间和仓库内，看起来就特别的酷。所以有机会过去的朋友们，可以发图给我看一看吗？我看他出各种各样的牌、游戏、艺术和设计书籍，甚至还有一个游戏叫做 Who Will My Lover Be？ 我的爱人会是谁？搞得让我心痒痒的，特别想知道里面是什么样子。好，我们回到这一套可爱狗狗塔牌，这里的狗狗呢，坐在一个沙发中间，身边也是像猫咪一样散落着各种各样的符号，而符号的运用在这套牌中也算是特色了。它甚至会把符号做一个改编，比如说你看这里皇后的左下角符号就直接被印上了一个狗爪子。在这套牌的解释中也非常有趣，比如说他会说 Find the answer you seek with this doggy one delightful tarot deck。很明显，不论是皇后还是魔术师，在这里都是非常非常快乐的塔牌。不过皇后她的快乐更像是聪明的狗坐在那里，我知道我要做什么，并且我会去做，我会得到的快乐。至于魔术师呢，可能还在一个努力得到、努力争取、努力抢夺自己想要的东西的阶段吧。而这两张牌呢，它所给的提示是 Classic Archetypal Interpretations with Canine Sensibility， 经典原型诠释与犬类的情感。在这里，很明显，你陪着狗狗玩，给狗狗东西，那么这个星币女皇就会喜欢你。而在这里，这个命运之轮的狗狗好像已经感受到了世界的一些变化，它正在焦躁不安地围着自己的转。一方面，它构成了一个原型，但一方面，你可以说狗狗的第六感还是有点准的。最后，我们再来看看所有人都会注意到的鱼人吧。这个鱼人或者说是鱼狗叼着绳子来找你了，解释也很简单明了。No mixed message here. Someone wants to go for a walk, perhaps please new trials. 这里没有任何其他的示意，就是你的狗狗想和你出去散步啦。我们开启一段新的旅程吧，主人和我一起奔向不一样的新的未来吧。至于逆位，则是不要过度思考，可能一个美好的一天也就是这样了。所以谨慎的做出选择和承担责任吧，享受这美好的一天才是呀。所以你可以从这里看到，这里的塔牌已经和原维特相去甚远了，但同时这个以狗狗为视角出发的牌，以狗狗和主人的互动为视角出发的牌，让你完全可以用这套牌去算算你的狗狗现在怎么样啦。宠物爱好者或者说汪星人真的可以冲。我是阿玲，我们一会儿见。